好，以下是我们的详细报道。11月27号、28号，由人民日报社副总编辑米博华率领的人民日报学习考察团来蓉，对我市灾后重建和城乡统筹工作进行考察，为下一步总结宣传成都城乡一体化建设发展经验搜集第一手素材。在2天的时间里，米博华一行在市委常委、宣传部长何华章的陪同下，深入都江堰郫县等地实地走访，全面了解成都灾后重建和城乡统筹发展所取得的成果。学习考察团中的许多成员都曾经参与过四川抗震救灾和灾后重建的宣传报道工作。2年后再来到都江堰，这里发生的翻天覆地的变化让他们惊喜不已。就是说是在重建的基础上怎样实现一个跨越式的发展，特别是利用当地的这种的优势资源进行一个深度的开发，我觉得这个就是获得了很多的一个启发。用科学发展观指导灾后重建，将城乡一体化和灾后重建紧密结合起来，全面推进城乡全域科学规划，大力发展农村产业。成都灾后重建的独特经验给学习考察团成员们留下了深刻印象，也为人民日报下一步在更大范围内宣传和推广成都城乡一体化建设发展经验提供了鲜活的素材。就是按照科学发展观，按照呢城乡统筹，就是把灾后的恢复重建和我们的可持续发展紧紧联系起来，都在这个2到3年这个期间得到了一个重大的一个发展。作为我们人民日报，把这个更好的向在更大的范围内给它宣传好、报道好。一路走，一路看，成都城乡一体的全域发展让学习考察团成员们获益匪浅。他们纷纷表示，回去后将认真总结宣传在成都的所见所闻和所得，为全国统筹城乡综合发展工作提供有益的借鉴。城市新闻报道。